这次小杰打得了吗？怎么会想让小杰打？小杰可以打，但是不是好过的吧？斜转，好久没看直播了 ，JJ 晚上好。团荣不能带神，对，这队没有神啊。光熙想看，哇，等一下，有点不妙，我看看空转了，一二三四五六七，没关系，还有得救，双一趴没办法过啊，因为水神没有，如果你只要解那个水神成就的话是没办法过的。水属性没有解锁，为什么不放曾美？我们要解成就啦！放曾美太坑了吧。好，接着这里，哇，这斜转，其实这边应该要洗技能的，但只是想转一下，刚才北面好好。黑马林，黑妹也可以解锁，可是不能带啊。问题是，这队不能带神主。好，可以变身。会试孙策吗？等下有时间再试。孙策放最后。天降带走应该没问题，有问题呀、啊？哇，那就这样了。哇，我太小看他了吗？秦皇，对，其实带秦皇比较好过这王冠。直接可以直接彻底把那个公主转掉，弓前盾，这也不用怕，只要每回合叠好公主就不用怕，公主太多就要怕了。露西可以过这一关吗？露西？什么露西？十二宫那个吗？你们是现在说光熙啦？光熙应该可以过，但是没必要吧？这成就没有光熙啦，除非你想就是解神族，然后没有神族的队伍吧，那可能可以试试看。哦，妖精尾巴的露西。还有人在玩那个哦，太震惊了！没有在玩那个系列，露西不是早就已经不行了吗？这应该会过吧？漂亮，好，这里也是想直接手转。马齿轮真的可以开啊，我觉得应该是可以过。这边好，直接开这个了啦。哈，他无法控制，但是应该打得死啊，他血量没有很多。哦，异伤水人，我记得有一两张解锁的，有啊，水人有两张，第一个就是居里夫人，哇，没有辅助，第二个叫包子，哇，完了，辅助
不见啦，怎么这样？真惨，都是该开那个害的。我应该不要开那个马铃了，好险有流火珠给我，要不然一定爆气。火珠来喽！好，手敲全火就没事。拳皇的水人小将也可以解锁，对啊，但他只有解水的，水星亚可以带吧？输赢可以过，输赢可以过啊！刚才有人过了，嗯，解锁感应就可以了。好，主要是后面 what Double Max 要进化满吗？你是真不然？你问问题为什么问一半？哪一张 Double Max 要进化满？这CD多少？CD 八，开个妲己就够了。他没有这么，他的香没有这么夸张。只要你有排好，火珠、水珠、光珠、暗珠应该有吧？我觉得一定可以过，漂亮！我想要听你开车，心情没到，不要硬开车。会开自然就会开，一切随缘。你随缘开车台。我南大过了，你南大怎么煮的？有没有可以参考一下的搭配？这边绿这个水跟暗珠出来。好，水珠有了，有了，好好了，别动了。南大吃屎过的，为什么？为什么南大吃屎？真的假的？阅读可以吗？你是指阅读当队长吗？阅读当队长应该是不行。哎，我觉得九凤龙科真的是好过很多。你看那个，他已经快死了。他只要开一次九凤龙科，基本上就很 OK。啊，完了！我手残，完了！我感觉这就是一个 flag 的开始了。水珠先留一下，不然我要去。不要！啊，怎么这样？好，还行。这可以加 combo， 稍微加一点，有时候就差那一点点，就差很多了。过了吧，应该会过吧。好漂亮。然后王冠无视减伤，但是我可以控他吗？奇怪，我应该可以控制他，对不对？无视减伤抑制，所以我马铃可以电他嘛，他应该会被我电到。漂亮，那这里的话就等艾德，对，等艾德一下。然后光珠挤在一坨，有机会破防吗？没有，光珠很多，全部挤成一坨，消掉。晚安，睡觉的晚安。好，然后现在的全下，神剑斩没办法开的话，全下应该有机会过啊。好像没有必要叠珠哎，叠珠的意义不大。刚才叠过了，有点蠢。希望不要天降光珠给我，谢谢你。干！好，好，你60%防御，我也给你
干过去，相不相信？我们艾德没有打不出来的东西。很天降一次就很扯，还天降两次哎、欸！垃圾关，棒，简直鬼一样哎、欸！60%防御，真敢，真敢天降！这可以算逆天吗？60%。